突然降临的大雪里还掺杂着细小的碎冰。阿里知道这是一种很不好的预兆，现在的他要尽快找到一个地方躲起来。此时的温度在迅速下降，而且湿度也很高。正当他快要绝望的时候，眼前出现的岩石缝隙让他又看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阿里认为这个地方简直是太完美了，万吨的巨石给他提供了天然的平整，而且内部空间也很大。他决定把这里改造成临时庇护所，等冰雪过后再继续前行。如果你从未见过雨夹雪的天气，就在评论区里吱一声，或者留下此刻的时间，让我看看哪个地区的人最多。现在的温度并不是很低，虽然刚达到零下，但是这种湿冷的环境让阿里感觉到很不舒服。这种感觉应该只有部分南方地区的朋友才能体会。阿里认为，如果只依靠岩石内的壁炉，根本无法度过今夜。外面还在刮风，岩石缝隙内根本无法保持温度。如果用岩石